我叫麦克，是名房顶狩猎者，专业过硬，从未失手。此时我正在亚夫的基港四周游弋，只因为国服的单人4排越来越难打了。很多人都看过我的视频，熟悉了我的套路，动不动就向我的藏身之地丢个手雷，鸡贼的不得了。所以我只能来到亚夫寻找自信，只希望外国友人们还是那么单纯。哎呀，瞧我找到了什么？一把信号枪，这可是好东西，今天一定要利用起来。在哪设呢？就在这里吧。熟悉我的朋友肯定也熟悉这个位置。麦克首次玩国际服，就是在这里欺负了10名外国友人。现在我来到房顶，首先小心查看四周的情况，确定没有敌情出现。这里毗邻纪港，人员流动密集，这也是我在这里发射的原因，可以引来更多的猎杀目标。此时我掏出信号枪，抬头望天，随后轻扣扳机，一声啸叫直指苍天，向超级空投发出召唤。做完这一切，我再次查看四周的情况，特别是基港位置，那边对我的威胁最大，我必须小心谨慎。就在前天，我深深地体会到了被机器人伤害的滋味，这也让我深深地明白了一个道理：绝不能蔑视任何对手。所以我准备上到我的专用猎杀地点，只有这种地方才能带给我足够的安全。此时，一架 C130从头顶飞过，意味着我召唤的超级空投已然投放。我迅速查看四周，寻找它的落点。咦，有车来了！我的空投终于引来了猎物，看起来他只有一人。我开始锁定目标，准备打爆他的轮胎，让他失去控制。我竟然失手了！我迅速切换出步枪，开始扫射过去。然而，晚了一步。咦，我的空投，可惜就差一点没有落到房顶。但现在，先消灭下面的敌人最为重要。看其走位，这必定是个高手。我耐心趴在这里，他又能奈我何？他这是不好，他要丢雷！我迅速向下方撤离，这次真的遇到对手了。幸好他只有孤身一人。我看到他了，糟糕，被浓烟挡住。听声音，他正在开我的箱子，岂有此理！竟然虎口里夺食，不能再等了，我要尽快弄死他。此时，我的耳机告诉我该行动了。我迅速跳了下去，按照声音判断，他已经到达楼顶，然后没有找到我，又来到了2楼阳台。我想机会即将到来。我已经打掉了他的头盔，作为一名高手，他下一步应该会直接跳楼，我猜在这里。看到了吗？这就是用心理学吃鸡的基本操作。我迅速舔包，他果真拿了我的超级空投，现在都是我的了。一把 AUG， 一把 M24， 这种配置下，再不吃鸡，怎能对得住我的万千粉丝？现在我再次返回了我的猎杀地点，下一个安全区到来之前，还可以猎杀一番。咦，这么快又有猎物到来，好像是2个人。我打开单发模式 ，AUG 快速点出，打了他们一个措手不及。成功击倒一个，另外一个藏了起来。我并不着急，他肯定会救援队友。咦，还不出来？那我就不客气了，看你能忍到何时。终于，他露出脑袋，我迅速出手。看旗帜，这是2个蒙古国人，只希望我不会给他们留下一个不好的游戏体验。然而现在到了离开的时候，下一个安全区刷在了对面，我需要尽快前往。一路疾驰，我终于来到安全地带，但情况对我有些不妙。下一个安全区很可能会刷在对面，但中间却隔了一条大马路，想要过去就要做好成河的准备。对面窗口好像有些不对，我慢慢后撤几步，取出我的 M24，希望不是眼花。一枪撂倒，证明了我的猜测，对面果真有敌人埋伏，并且在那一瞬间，我从他的眼神中看到了一股嘲弄的味道，似乎认定了我的下场。确实，我现在已经没得选择，只能趁他们救援冒险冲锋，不到最后一刻，我绝不会放弃求胜的希望，哪怕一丝一毫。终于，我来到了安全地带，已经听到了旁边的脚步声，开始向内侧潜行过去。还剩下4名对手，我已经做好了1v4的打算，而想要成功，就要充分利用好这些地形。现在最重要的是确定他们的位置，我取出1颗烟雾弹，向对面窗口丢去，以便扰乱他们的判断。可惜他们毫无动静，就如那沉睡1000年的王八一般。哎呀，有动静了！这枪声来得很是突兀，我迅速转移到安全位置。其实这堵墙才是最理想的防御地形。突然，我听到了脚步声，竟然来自楼下。这样说来，他们可能不是一队，运气不错，这让我吃鸡的概率瞬间上升到70%。咦，怎么回事？刚才击倒的那人被淘汰了，我有些迷糊。他的队友为什么不救他？难道
国外的队友之情也是塑料的。哎呀，又怎么回事？孟加拉人发生了内讧，竟然瞬间只剩下1名对手。咦，还有个自尽的，莫非他们也听过我的威名，吓得自杀退游？幸福来得太突然，让我吃片药片缓一缓。只剩下1名国际友人了，我该采用什么姿势结束战斗呢？话说，帅了老天也帮忙，最后的决赛圈正好把我围绕其中，而那名对手还未露面，所以我再次取出烟雾弹，逼他主动现身。如我所料，前方终于传来他的脚步声，以为我即将进攻。我看到他了，就在蓝房子里面，只是可惜我没有了手雷，但我并不着急，反正需要跑毒的又不是我。终于他要行动了，看起来他想从右侧突袭，我迅速迎击向前，就让我看一下这是哪国的高手。嗨，为什么不显示他的国家？也罢也罢，赢了就好。我是麦克，是一名战术高手。为了吃鸡，我把心理学物尽其用。